大家好，这是小陈老师家。前段时间在网上买一个空调，1个多月了。哎，来，装上空调。来装空调来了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这80多，应该进去80多。能装下吗？等我给看看。这个得给卸掉啊。卸掉呗。卸掉。现在安上俺不安呢。你不安上你也不愿意啊。我的妈妈真是一种。门跟哪门啊？门跟哪门啊？那门是死玻璃。不用考虑，那门过不去，那门是这种玻璃过不去。那等会儿这个窗户也现在帮你需要，一会儿再装上。这个去不了。这是防火窗。防火窗卸不掉。这上面你可卸，你能卸掉不？你要卸掉，俺家那都卸掉完了。可慢点啊。吓人的。啊，外边有架子。现在给你看一下。是没有架子，这通了没有架子，打架子是吧？你慢点啊。你这咋过？多少刀？好，对。是绑筋吗？可以，经常。我这边不绑吗？因为啥？因为咱这个机器这个插座那个不好，现在装不到插座上面。插座刚好。挡住了碍事儿。现在只能说我这边要挨住插座，我这边是最大限度了要往这边弄，好不好？中。你看着咋合理咋弄。不上慢慢，我试试。好。站在外头挂外100块钱，你干不干？3层以下可以考虑。3层以下，这都属于高空作业。加100呗。加100呗。怪吓人的。可危险啊。走，放手。外边的架弄好了啊。架弄好。它底下这个坑，你如果搁到坑里的话，机器散热不好，机器没法用。就让费点劲儿，免得你现在我都是怪费劲儿，我看着不容易。找肉，拉肉腿，干好了。没有任何防护措施。这个是谁给网上买的？我。另外，你麻烦给这个进网上做个5星好评。好，好评，肯定好评。好。一会儿你留一会儿，我这个。好。这进屋有点凉气儿。有点凉，可凉了。空调安上了，开心不开心？哎呦，太冷了，哎呦，太冷了。140啊。140，这个收费标准也给你了。也不怎么好整。那个跳没得多。有啥问题随时打我电话，打公司电话都可以啊。那过去了啊。好，慢走。好的。还有人，还有家人。还有一家人。
幼儿园是今年才开始嘛，先加了。